嗨，我的名字叫范，我常常在弯角公园练武功，但是还是没有比我哥哥范来的厉害。就这样一直练，陪我哥哥来练。喂，范呀，你还好吗？那好吧。KD， 所以你刚刚有什么事？我只是觉得现在当这种小弟有点死工又无聊。那好吧，之后可以教你的。谢谢哥哥。没问题。就这么办了。我等等回去和艾德家，拜拜。格雷特端午节了，我定了 DIY。定了就去吧。好啊。你包的不厚还是不厚？我都很喜欢呀。好啊。加蛋黄，加海，做肉豆还要蘑菇。我包南部粽，那我包北部粽。好的。这粽子味道有点重。我也这么认为。附近小孩都在学习我的武功。酷矮。啊哈哈哈哈哈哈！包粽子完要走了吧？走啊！你有吃粽子吗？有啊，很好吃呢。我给弟弟吃。新的武功游戏。是啊，看起来不错。你们也有玩啊？哦对，在电视上看到的。原来啊。喝点酒吧，我喝少点。来喝吧，老板2人先一杯。多点多点。我喝了，很好喝。今天是给你们多了些。谢谢啦，老板。但也注意身体健康哦。好好，我们会。差不多也走了吧？我还有点心。那来吃吧。真好吃，谢谢。好开心。我今天跟范去玩新游戏。是哦，好玩吗？
还不错呀。是什么游戏啊？快打旋风。是啊，我有看到那个游戏。怎么了？没事。好哟。走吧。